俺睡觉醒了，带她来海边玩一会儿。在婆婆家拿了点海蜇，还有海螺，晚上回来做俩菜。海蜇把它改刀切成小条，等一会儿拌一下，打个海蜇汤喝。第一次切这玩意儿太滑了，不好切。看这个样子像不像那个果冻？全部切好了，要用自来水多投2遍，因为它本来就是海里的嘛，比较咸，要多切2遍，要不太齁的慌。把海蜇稍微泡一会儿，咱准备点配料，切点香菜末、小米辣、蒜，还有辣椒。配料准备好了，咱就开始拌，把所有的材料全都放进去，多放点白糖，再来点醋、香油，把它拌一拌，就好了。再炒2个菜，本来是中午要吃的，结果还是他爸说中午回来的晚，出去喝羊汤，然后又没吃。今天晚上把它炒炒。我们开饭，你们吃了吗？